各位评审好，本次专题制作主题为智慧路灯。路灯是城市基础设施中最为密集且不可或缺的设施，更是城市网络的重要载体。若只作为照明道路，已不符现今生活所需，且传统灯杆在节约能源、远程监视、安全控管和便民性上更是诸多缺陷。以往路灯异常时，需等到维修人员的日常巡警，或是民众通报才有所察觉，不论是忽明忽暗，或是杆身歪斜，期间若有民众经过，也会有安全上的疑虑，使生活都有相当不便的影响。因此，我们想到了将传统路灯智慧化，在原有的基础上加上多种感测器，结合远程监视系统，可以使用手机或电脑快速得知灯杆的即时状况，进而衍生出一座具有智慧照明、杆身倾斜、杆侧警报、综合式环境监测、淹水侦测、紧急通报系统、节能装置等六大特色之路灯。以下我们将针对各项功能及外观进行解说。外观，我们将它分为六个部分做介绍。第一部分，我们将 LED 红外线感测器放置在路灯前端长方体，以利照明及感测。第二部分，我们将天然气感测器、有害气体感测器、雨水感测器、温湿度感测器、GPS 装设置路灯顶部以利感测。第三部分，我们将太阳能板装设置路灯后部以利太阳照射充电。第四部分，我们将倾斜感测器装设置灯杆中央，可以准确感测灯杆倾斜角度。第五部分，我们将紧急按钮放置在灯杆下半部分，以利人员按下按钮。第六部分，我们将水位侦测器放置在后部水箱内，以利水位侦测。此外，因为我们的 3D 猎鹰物件较大，厂商无法在有效期间内完成，所以我们先使用 PVC 管制作一座简易路灯进行演示。当红外线感测到道路上有车辆或行人时，LED 灯会从 50% 亮度转为 100%。 一分钟后，若无侦测到车辆或行人时， LED 灯会从 100% 亮度转换成 50% 亮度。另外，若雨水感测器感测到下雨时， LED 灯会从白光变成黄光，能让用路人在雨天看得更清楚。我们使用这四种感测器来进行周边环境的温湿度感测、雨水感测、天然气体感测以及有害气体感测，并将相关监控数值显示于监控程式上。当天然气体以及有害气体超标时，会在信箱中发出警告通知作业员。当天气晴朗时，可利用太阳能板对杆上感测器进行供电，并在杆内设置电池，将多余的电力储存。若突然停电时，路灯也能使用电池自行供电，维持路灯运作状态，降低用路者危害，达到自给自足和节能效果。我们将倾斜感测器放置在灯杆中间，感测器会实时感测灯杆倾斜角度。当灯杆底座锈蚀或因外力冲击时造成倾斜有倒塌风险时，且超过设定安全值，将会触发蜂鸣器即时警报，警告周边路人闪避。当按下路灯上的紧急按钮， GPS 会透过卫星搜索所在地位置，并发送在监控视窗上面。但因为我们是在室内进行测试，所以 GPS 会连不上卫星，监控视窗上会显示 No GPS。 我们以水壶来模拟水箱内水位高度，并在监控程式上显示目前水位值为多少，可以快速的让作业员得知目前淹水状况。